大家好，我是可佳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天然的化痰丸，煮水当茶喝，轻轻松松将肺里面的老痰给刷得干干净净。每年一到秋天，我公公就喜欢用白萝卜来煮水喝，隔三差五他就会煮来喝，边喝他就边说：嘿，这家伙可比止咳药还要管用呢。因为公公每年天气一转凉，他就容易犯上咳疾，吃了很多药，打了很多针，看遍了中医西医都是不管用，只有这一道萝卜汤对他来说是百试百灵，每次喝了它立马就不咳了。儿子看他爷爷喝得津津有味，皱着眉头问他爷爷：这都什么年代啦，还信你那一套？公公眯着眼睛笑了笑，小屁孩，你懂个啥？咱老祖宗留下来的这一口白萝卜汤，那可是花钱都买不来的化痰丸。白萝卜这东西，家家户户厨房都有，别看它普普通通，价格便宜，个个圆润，皮白水灵，那可是个大宝贝呢。中医书上写的明明白白，萝卜是凉性的，吃了能下火，喉咙痒、咳嗽、痰多或者喉咙干痛，用白萝卜搭上它一起煮水喝，喝得你透心凉，嘴里还露着淡淡的甘甜味。相信有不少人都跟我公公一样，一到换季的时候就开始咳，一身子总觉得黏糊糊的，痰多难受，连呼吸都感觉很费劲。家里老一辈的人经常有一句话：来碗萝卜水能化痰呢。不少老家人传着一句老话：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劳医生开药方。这话可不是吹牛的哟。小时候村里面谁家孩子闹咳嗽，都不会先往医院跑的，都是自己家锅里煮的萝卜水。老一辈人的办法简单实在，偏偏还特管用呢。白萝卜的清热下火、顺气化痰是有讲究的，肺里有热，痰就黏，像锅底糊了的油，自己怎么刮都刮不下来。萝卜这个时候就像同夫的铁刷子，把老痰一点一点的刷出来，爽快的很呢。为啥白萝卜这么管用？原因还真是很简单。白萝卜属于凉性的蔬菜，清热生津，换句话说，它能降一降你肺里面的火气，火气一降，痰自然就不黏啦，就变稀啦，咳起来也轻松啦。再一个就是萝卜还能顺气，像给你体内通那个管道，气顺了，痰就不堵了。有个老中医还说，萝卜里头的成分能够刺激咱呼吸道，让痰自己跑出来。说到做法也是非常简单，我家一到冬天，家里就从没缺过萝卜。购买萝卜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挑重的买，皮白的发亮，身上没有疤痕。因为我们的萝卜是不用去皮的，只需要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薄片就可以了。萝卜的量呢，没有固定，看你煮多少水。像我这种用养生壶煮的话，只需要切个5-6片就可以啦。随便切，没有刀法，切薄片，切小块就可以啦。接下来呢，再来准备半个梨。梨同样不需要去皮，把它清洗干净，切下来，把里面的梨心、梨核给它挖干净，也切成薄片。梨的量呢，跟萝卜差不多就可以啦。梨它不仅是一款水果，对于化疗、治疗咳嗽都有一定的作用。因为梨含有水分和果胶，能够湿润呼吸道，缓解咽喉干燥，能让咳嗽、咳痰的感觉更舒服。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梨它是凉性的、干的，有润燥生津、清热化痰、润燥的作用，适合缓解燥邪或者是引起的干咳，
咽喉干痛、痰少而粘稠等。接下来呢，再准备1节的甘蔗，甘蔗有的话就可以放一点进去，那如果没有也没有关系。甘蔗同样是水果，但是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甘蔗它也是有化痰、止咳、润燥的作用，它富含水分和蔗糖，能够补充水分，湿润咽喉粘稠，从而缓解因为咽喉干燥引发的咳嗽、咽喉不适，让咳嗽感更顺畅。从中医角度来看，甘蔗性平，味甘，有清热生津、润燥下气的作用，特别适合咳嗽或者是喉咙肿痛、干痒等作用。甘蔗不需要太多，去皮后把它直接切成像这样的小块状就可以啦。接下来呢，把准备好的白萝卜和梨块、甘蔗块一起倒入养生壶中。接下来重点来啦，我们再根据自己能接受的甜度加入适量的冰糖。从现代医学角度来看，冰糖有一定的止咳、化痰、润燥的作用，用它搭配水果一起煮，不仅可以改善口感，在一定程度上能够滋润咽喉黏膜，缓解咽喉干燥引发的刺激性咳嗽，让咽喉不适感快速减轻。冰糖性平，味甘，有补中益气和润肺等作用，很适合因为肺燥导致的干咳、少痰、咽喉干痒等症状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清水的量可以多一些，可以全家人一起喝，或者自己喝一整天也是可以的。我这里加入了1000毫升左右，然后直接用花茶键给它煮上20分钟。煮好之后直接倒入杯子里，晾着40-50度的时候就可以喝啦。注意朋友们，咳嗽的时候一定要喝温热，不要去喝冷的哟。这样煮出来的萝卜茶非常的清香、甘甜，一杯热乎乎的萝卜茶下肚，喉咙瞬间就像刷了一遍似的舒服清爽。这个萝卜茶呢，不建议大家空腹去喝，最好是饭后来一杯是最合适的。它还能够帮助消食化滞，肚子也不会胀气，一天喝个2-3回，每回来个200毫升左右。我公公每天喝完这个萝卜茶，他就会拍着肚子说，这嗓子跟跑了风似的，比唱大戏还顺溜呢。萝卜水那点清凉劲，给肺洗了个澡，整个人都亮堂起来。以上就是给大家分享的萝卜茶做法啦。如果你家也有经常咳嗽的人，可以试试这个方法，它没有任何的副作用，而且做法简单，成本低，关键的是特别的管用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帮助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